我们看一下这个杆杆能站多少鸟啊家伙！就里面，我这个灰纹鸟是个另类。你看这它还，你看这个，我这个鸟还欺负我们新来的这些小伙伴，没事在家头上还要叼上2口。把一个给赶下去了。我看他咋办？你看没事就去叼人2下，这家伙好坏呀！哎呀，硬挤都得挤到这个杆上。哎，我天！你看，他这个欺负完了，再欺负那个，哎，这些鸟也真好说话。你们6个一起上，把他给打一顿，坏死了！这些鸟也老乖了，不愧是保姆鸟，性格太好了。1、2、3、4、5，你看，那个爬到上面去，然后他是想把这些鸟赶下去，还是啥意思？啊，又骚扰，这些鸟把他都能烦死。本身人家站的一排排站的好好的，稀里哗啦，这个欺负一下，那个欺负一下，把他们全部弄跑了。你看。